方面，国内非处方药品近期出现供需失衡的问题。卫生部近日向私立医院、诊所和社区药房展开抽样调查鉴定，八成的医药单位都面对特定药品短缺的问题。当局除了先动用官方的药物库存应急，也积极寻求替代药物供应市场，预计下个月的情况就会恢复正常。卫生部今天起一连三天召开医院院长大会，检讨后疫情时代如何加强本地医疗体系，提升基础服务。部长凯里出席开幕礼后，针对本地市场面对非处方药物短缺的课题回应，当局一直都在监督药品供应的问题，早前也对7家私立医院、10家私人诊所和30家社区药房进行了随机抽查。85% daripada 47 facility yang kita telah buat random check ini telah melaporkan at least one medicine facing shortage. Kebanyakannya adalah ubat-ubatan yang diguna untuk common ailments seperti cough, cold, fever dan juga antibiotik untuk kanak-kanak.Sejak 16 Jun, active ingredient yang melibatkan 1,231 produk telah pun dihantar kepada product registration holder untuk dapat maklum balas dari segi availability active ingredient.卫生部早前采取三项临时方案应对问题，包括允许缺乏药品的小型医疗单位向邻近私人或政府医院借药应急，病患也可以通过转介的途径到政府医院继续接受治疗。提到新冠病毒口服药 Paxlovid 配送到私人医疗单位，让更多患者能够取得这款药物的计划，部长重申，尽管 Paxlovid 是免费提供给患者，但问诊的费用还是必须由民众自行承担。截至6月5号，已经有1364名患者服用这款药物后康复，当局没有接到任何副作用投报。另外，配合全国免疫周，卫生部重启小规模的儿童疫苗接种计划，从6月20号开始持续进行5天，获得家长热烈回应。凯里促请有意为孩子接种疫苗的家长不要再错失良机。Setakat ini 397 telah pun disuntik pada hari pertama iaitu pada semalam dan 150 daripada 397 itu adalah kanak-kanak yang baru saja.mencapai usia 5 tahun. 凯里也强烈建议60岁以上的乐龄人士或者有免疫系统问题的特定群体接种第二剂加强针。他强调，虽然目前国内的疫情稳定，但借鉴国外的经验而言，新冠疫情每隔一段时间就可能复燃，因此加强自身的免疫力是保障健康的最佳方案。截至目前为止，全国共有107,884人接种了第二剂加强针，其中57,834人是60岁以上的长者。针对 MySuggestra 手机应用程序收费的问题，部长回应，总检察署已经同意授权卫生部与 MySJ 私人有限公司进行价格谈判，结果将会提呈财政部，再由内阁定夺。马新社电视采访报道。